共机频频扰台，两岸情势险峻，日本很担心台湾有事，甚至开始提醒日本侨胞。日本台湾交流协会台北事务所因此提出呼吁，要在台湾逗留3个月以上的日侨最好赶快提出在留登记，以便建立联络网。不过对于撤侨的态度则是要自己负责。日本共同社一篇报道指出，在美国和台湾高官纷纷担心中国大陆或是武力统一台湾之际，虽然日本政府宣称侨民保护将力争万无一失，但因为日本和台湾没有外交关系，撤侨行动也将受到制约。事前に買っておくのは普通だと思うんだけども、私は今は買ってないですよね。それとチケットも席があるかどうか値段も高いでしょ。私は特にそういうの何もやってないですよね。なかなか難しいと思いますよ。以台北来说，只有松山机场，但到时候恐怕是先给军方使用，要撤离只能以搭乘方式到基隆或是宜兰。日本和台湾没有外交关系，1.9万在台日侨恐怕也很难有具规模的撤侨专案，因此几乎只能由企业和民间负起撤离责任。台湾と中国なんて本当近いですからね。何かあった時アクション取れないんじゃないかな。日本からだってそう簡単に与那国だとかね、どこか島へとりあえず渡るっていうことじゃないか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も、虽然日本政府强调会保护日侨安全，但是没有实质的外交关系，资源人力相对有限，也让日侨心里很不放心。TVBS 新闻刘俊荣采为台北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